而嘉义县水上乡有一位太太呢，跟邻居借20块钱，20块钱呢、哦，她被拒绝以后，这个太太气的讲说，你们家的货车上面用纸那么多的纸哈，然后打火机就可以点着了，哎，没想到过几天货车上面的纸真的被纵火了，但是你又没有办法证明说，哎，太太这样子讲话这样放话就一定是她放的火呀，所以呢，货车的司机自己装上了监视器，结果呢，这位太太前天再度纵火的时候被拍得一清二楚。监视器拍到妇人走到货车旁，手里拿着打火机一点，货车逐渐陷入火海。哎，你是叫几遍啊？啊，等几遍啊？先讲。好像货车到了7-8分钟吧，7-8分钟才给完成，因为有点湿湿的嘛。这不然就是未不可燃的东西呀、啊，因为在十几年的物件哈，可能安尼，而且不点嘛，不点。这样的情况其实已经发生了很多次，虽然大家都怀疑是村内一位妇人，但却是苦无证据。这个店嘛，这个店嘛，嘿，他一块一波倒起来嘛，伊才一单打买四千嘛，伊就这个店嘛，而且又贵又遭被平啊，那他又要给了，好几次，我是7-8分钟了。原来妇人曾经向货车司机妈妈借20元，遭到拒绝。就妇人竟然回说：“你们家货车上的纸是用打火机就可以点着。”不久就发生了数起纵火案，因此司机花了10万块架设监视器，终于抓到了纵火嫌犯。进前是监视器无哦，他明明唔知，唔知，当时应该还是怕唔知啊，不确定，啊，这个是确定的。因为监视器拍到妇人纵火，妇人才坦诚犯案，并供出2起纵火都是她所为，但是对于纵火原因却是闪烁其词，最后被依公共危险罪嫌移送法办。中立新闻侯国文再报道。